王伟军暗华为露出大破绽，任正非打破沉默适得其反。中共通讯巨头华为遭各国封堵，愈演愈烈。15日台湾多个机构开始禁用华为设备和软体。华为波兰分公司高管王伟军因涉嫌间谍活动被捕，引发舆论热议。评论员胡平分析，王伟军间谍案揭示出华为的间谍性，露出一个大破绽。华为总裁任正非在孟晚舟被抓后，在深圳首开记者会称，拥护共产党会拒绝中共的任何泄密要求。时事评论员文昭认为，任正非的回答反而让人们对华为服从中共的看法增强了，越描越黑。此外，美五角大楼最新国防报告说，中美军事关系应建立在透明和互不侵略的基础上。任正非答记者问，遭打脸。美国之音报道，任正非打破沉默，强调华为不会向中共政府泄露顾客机密信息。星期二1月15日在华为深圳总部举行的外国记者圆桌会上，任正非说，我爱我的国家，我支持中国共产党，但不会做伤害世界的任何事。我个人的政治理念和华为的商业营运没有紧密联系。华为创始人任正非又陪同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参观华为在英国伦敦的办公室。2015年10月21日有记者向华为创始人和总裁任正非提问，如果中共当局要求华为提供外国客户或他们网络设备的机密信息，华为将如何回应？任正非说，对这样的要求我们肯定会拒绝。他说，中国没有一条法律要求任何公司必须要按照后门。任正非还说，华为从来没有收到任何政府要华为提供不当信息的任何要求。不过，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情报法第七条规定，任何组织和公民应该依法支持和协助配合国家情报公司，保守国家情报秘密。国家对支持、协助和配合国家情报的公司、个人和组织给予保护。时事评论人士文昭在15日自媒体节目中表示，任正非的回答反而让人们对他服从党的领导的看法增强了。文昭认为，他的表态政府有非分要求我们会拒绝这句话，就是在党的授意下说的，党不同意他绝不敢说这句话。理由是，习总说了东南西北中党是领导一切的，习总没有说这一切当中有个例外，就是华为。那任正非公然表示，全中国就我最特殊，不归党管，你活腻歪了吗？所以情况特殊，他这个表态还得请示汇报，准许他这么说才能出来说，没有个权衡形式请示汇报的过程，他又何苦拖到今天才出来说，早就能说了。华为波兰分公司高管王伟军因涉嫌间谍活动被捕的消息1月11日被媒体披露，第二天华为就开除了王伟军。胡平，王伟军间谍案揭示出华为的间谍性。北京之春杂志荣誉主编胡平14日在自由亚洲电台专文分析，华为确实可以对外声称我们不知道王伟军的间谍身份。王伟军在加入我们华为的时候隐瞒了他的间谍身份，王伟军做的间谍活动是背着我们公司做的，华为总部确实不知情，因此只是他的个人行为和华为公司无关。这种辩解貌似有理，但其中有一个大破绽，因为王伟军在到华为工作之前是在中共驻波兰领事馆任职，属于驻外外交人员。驻外外交人员不是想辞职就辞职，想下海就下海的。中共人大2009年通过的《中华人民共和国驻外外交人员法》第一章第八条第六小条明文规定，驻外外交人员不得在驻外工作期间辞职。王伟军很年轻，在领事馆工作还没几年，怎么可能一下子就辞职，就放下驻外外交人员不当就下海，就加入所谓的民营公司华为波兰公司了呢？
这根本不可能。胡平进一步分析，驻外外交工作是涉密的。按照中共的很严格的保密制度，一个从事过涉密工作的人，即便离开了原来的工作，他可以选择什么工作，不可以选择什么工作，可以选择在什么地方长期居住，不可以选择在什么地方长期居住，至少在一定的保密期内，也是有很严格的规定的。像王伟京这样一放下驻波兰领事馆的工作，就到了华为波兰公司当管理人员，这也是完全违反保密制度的，因此是根本不可能的。唯一合理的解释是，王伟京从驻波兰领事馆转到华为波兰公司是出自上面领导的决定，因为王伟京先前在领事馆任职是公开的，华为不可能不知情，华为当然知道王伟京作为驻外外交人员的背景，而驻外外交人员当间谍在各国都不少见，华为知道王伟京是有来头的，上面领导要这样一个人到华为是有用意的，这就是说王伟京是间谍，华为总部应该是知情的。胡平指出，事情到了这一步，华为总部还可以做辩解的唯一的说法，就是因为王伟京是上面领导安插给我们的，而我们无法拒绝，只得接受，同时又不敢查问，所以我们不知道王伟京是什么人，王伟京做过什么事，我们真的不知情。但这种辩解当然站不住脚，因为这等于说，就算华为本身不是间谍机构，但是华为无法抵制中国政府在其中安插间谍，无法抵制中国政府利用华为从事间谍活动，这和承认华为具有间谍功能、间谍特性还有什么两样呢？中华民国八大禁用中华人民共和国通讯设备和软件美国之音报道，台湾今年1月1日开始实施资通安全管理法，对八大关键基础设施、能源、水资源、通讯传播、交通、银行与金融、紧急救援与医院、中央与地方政府机关、高科技园区全面禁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信息技术设备与软件服务。中华民国工研院自15日起院内全面禁止使用华为设备载具，连接内部无线网络，避免泄密。中华民国外交部与经济部工业局15日分别表示，相关采购已经不允许大陆厂商以设备投标，并公告同仁，避免使用中资通讯产品，禁止私自下载及安装录资即时通讯软体，以确保资通安全。分析认为，台湾加入美国、澳大利亚和部分欧洲国家在资讯安全领域封堵华为，一方面是来自安全方面的隐忧，另一方面是在向公众宣示应对华为产品存有疑虑。五角大楼中美关系建立在透明和互不侵略基础上，大纪元15日编译报道，五角大楼根据美国国防战略 US National Defense Strategy and DIF 对中共全球扩张的影响提出应对方案，并且支持川普特朗普政府的整体行动。美国国防战略将对中共和俄罗斯的长期战略竞争定为国防部的主要优先事项，并且已展开四种战略做法，建立更具致命性的军力以获得军事优势，加强与盟友和合作伙伴的合作以建立可以促进共同利益的强大网络，改造国防部以实现更高的绩效和承受能力，以及扩大竞争空间以创造美国优势并使竞争对手陷于困境。重要的是，竞争并不意味着冲突是不可避免的，或者排除与中国在共同利益领域的合作。美国国防战略将美国与中共的军事关系建立在透明和互不侵略的基础上。阿波罗网林毅综合报道。